日饮半杯红酒，好胆固醇多啲。心血管疾病嘅元凶胆固醇都有分好坏，只有低密度胆固醇先会喺血管逐渐累积，产生硬块，令血管变窄甚至塞住，导致柱状动脉硬化。但高密度胆固醇反而有助预防心脏病。新嘅医学概念认为，肥胖同糖尿病患者都属于高风险人士，要减少低密度胆固醇之余，应该同时增加高密度胆固醇，唔一定要用药噶。咁第一样嘢咧就要戒烟。如果我哋每日食多个20支烟咧，那个好胆固醇咧，更可以减低到成11-14%。另外一样嘢，头先讲过啦，要控制体重啦。咁如果我能够减轻到接近10磅到咧，可以减低到个心脏个风险咧，接近即系5-6% 噶啦，已经。有医生指出，日饮半杯到一杯红酒，同做30分钟大氧运动，都有助提升好嘅胆固醇。